欢迎回来。今天视频的主题要跟大家聊的是我不喜欢用的一些产品。今天视频完了以后，正好我这些也可以都扔掉了，那我们就开始一个个看。其实我们家一点都不冷，你看我现在穿着短袖，但是我实在是太喜欢这顶帽子了，所以我想戴在视频里。首先呢是Jouer的这瓶粉底液，我非常不喜欢它。我本来也是看网上不是非常近期了吧，就前一阵子好多人就是热议，讨论度挺高的，很多人说很好用，然后有一些人就我之前关注的一些 YouTubers， 他们说这个是他们的年度最爱的粉底液吧。我觉得对我来说，这可能是我用过的为数不多的很难用的粉底液之一，就是如果要排一个用过的最难用的5支粉底液，它肯定是在其中一个。就是我当时在用它的时候，其实我本来录了一支视频，是一支开箱视频，什么网站我就不说了，反正就是那个网站上我买了一些特别难用的，今天有好几样正好都是那个网站上来的。总之呢，那个视频我就没有打算发了，因为实在是没有什么值得跟大家推荐的。它粉底液流动性是挺强的，然后呢，它在脸上根本就是推不开，就是跟刷墙一样，我觉得很奇怪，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它是在手上看上去流动性蛮强的嘛，但是完全推不开。另外就是这个颜色我也买错了，我买的是 Alabaster， 就是它最白的一个颜色。通常就是欧美的粉底液来说，咱们都会挑比较白的或者第一白、第二白那种，因为他们的粉底液比较偏黄调嘛。结果这一支粉底液来了以后就巨白，所以除去它那个白不说，我后来就是 off camera 以后，我又试过把它跟其他的粉底液就比较黄一点、黑一点的粉底液拼在一起用，但它还是就是完全那个质地就是推不开，也可能是我干皮的原因，它在我脸上有一种真的是刷墙的感觉。然后一层下去以后，不说过一段时间的持妆度怎么样，就当下它整个就是浮起来了，整个脸都浮起来，好像我戴了一个面具，我随时可以把它揭掉一样。对，总之呢，这个粉底液让我还挺失望的。我本来对它期望挺高的，到现在吧，我用过好几款Jouer他们家的东西，都没有一款是让我特别喜欢或者特别惊艳的。有一些可能说是不难用，然后是 OK 用，就我会放在化妆台里面的，但是就好像没有碰到一个我非常喜欢的东西。他们家，你看刚刚那个粉底液，我不是用手抹了一下吗？就是手上也是干干的，很卡纹的那种感觉。下面一个我觉得超级难用的是 Jeffree Star 的这个很大一块的高光，它有多大呢？我手在女生当中真的已经很大了，我快要抓不下它，它真的还蛮大的。其实如果好用的话，或者是不那么难用的话，它性价比是很高的，因为它整个价格我记得也不是很贵。然后它这边有很大一块镜子，里面呢是这个样子的，就是还挺美的里面的样子。你看我手这样摸的时候，你们可能就有点感觉到它那个粉质超级无敌的粗大。你看我的手，然后如果我去画在手上的话，它就是那种干到那种掉壳，你看它掉下来吗？我很吃惊，这个怎么会那么粗？那个粉是我见过最粗的那种高光粉之一吧。这一款颜色哦，还是限量版，是 Eclipse。这个颜色，你们知道有一些眼影粉，它里面会做那种一粒一粒很大的那种，它是本来就是做成那种很大一片一片的闪片，给你用那种胶去粘在眼睛上，就制造出很夸张那种效果。我觉得它这个粉质一粒一粒的大的那个大小，比那种还要再大了，我就觉得好惊讶。再就是这个也算是之前呼声蛮高的一支遮瑕产品，是 LA Girl 是 LA Girl 的这个 Pro Conceal High Definition Concealer。那我买的这支颜色是 Light Ivory， 它这支里面是这样子的，它可以作为眼下的遮瑕，或者是你脸上其他的一些有瑕疵的地方吧。我用过它在我的斑上，因为我这一支颜色虽然它是 Light Ivory 嘛，但它其实出来颜色是稍稍有点黄的，所以我觉得它唯一 OK 用的是用在我那种深色的地区，就是斑啊什么的，可以先盖一层，完了以后你在上面盖其他的那种再白一点的粉底液什么。那它在眼下我是觉得超级不好用的，就是它在眼下会没过一阵子它就有很深的那种皱纹。就有的时候眼下遮瑕这个东西吧，时间久了以后多少都会有一点点小细纹的那种，就大概有1、2根、2、3根那种，你可以看到你笑在鱼尾纹这边卡在那边，对吧？因为它是粉嘛，就是多少都会有一点这样的现象。但这个不同，它是那种过一阵子会出现皱纹，就很深的那种2到8的那种，所以我觉得挺不好用的。反正每次我用它的时候，我都觉得经过镜子都会用手需要这样子把它按匀按进去，不然的话就很明显那个眼下整个很浮或者是很卡纹的那种现象吧。我不知道为什么，
很多人喜欢这个，不知道。好，然后在下面2样我还蛮不喜欢的，是 QUO 他们家的这2个妆前。那这一支呢，它是学 Stella， 就里面做成了这种冰淇淋的状况，有绿色、有粉红色、有紫色在里面。它就是给你一个在打底的同时，给你脸部进行匀色嘛，因为它里面又有绿色、又有紫色，又有那个粉红色嘛。我是觉得它没有什么太大的匀色效果。你看啊，这个是涂过的，这个是没涂过的，它会有一点点油油的感觉，就是感觉还蛮湿润、蛮保湿的，但是呢，它没有任何的匀色效果，我觉得了。并且我是觉得用它当妆前以后，后面的底妆很难维持很久。一开始我用它第一次的时候，我以为是那个底妆的问题，我当时配它用的是一支 Bobbi Brown 的还蛮好用的粉底液。后来我第2次在用 Bobbi Brown 粉底液的时候，我配了另外的一个平时我自己会用到的，就是 Laura Mercier 的一支 Hydrating 的那个 Primer， 就完全那个底妆效果很好，而且维持了很久。后来我就知道，是它的问题。然后这一款呢，也是 QO 的，是 Nourish and Prime Hydrating。我买回来的时候，它这里有一个 sticker 嘛，你可以看到就是粘在一块的，并且这里也有一条，就是从 Shoppers 买回来，证明这一支是新的，不是它放在柜台里的 tester。但是我回来以后就是怎么挤都再也不出来任何东西了，从来没有用过，从来一次都没有用过。它里面是满满的一瓶，我可以就是感觉到它蛮重的，但它就是怎么挤都挤不出来了，而且这里也没有办法拧开，所以我没有办法用到里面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蛮值得吐槽的吧，就是一瓶新的东西怎么会，我就第一次碰到这种 pump 会挤不出来的。他们家的刷子还蛮好用的，就是性价比来说的话，在评价里面就是 OK 用嘛，但是我觉得它的化妆品的话让我都很失望，反正这2个东西都是。下面一个不太喜欢的是这个 Wet n Wild 的这一支 Makeup Stick， 它是作为高光棒用的，就是这样子，然后这样擦上去，或者你放在手上，然后这样子抹上去。我是觉得它没有什么颜色，就是它非常不显色。虽然我在手上这样一抹，你看，你可以看到中间还蛮好看的，感觉水灵灵的那种，但其实上脸以后真的你很难看得到有颜色，有那么一点吧，就是我觉得它跟Milk Stick 就是那个 Milk 牌子的那种，也是那种棒棒型的，有一点点像，可能这个比那个还要不显色吧。它是那种我涂了它以后凑近的很近，也不能确定我到底有没有擦高光那种。我现在对高光的追求已经比以前要自然很多了。以前我会喜欢那种哇超亮的那种，现在我会喜欢就是稍微自然一点，像 Dior 的那种，就是不是特别明显嘛。如果你们用过，你们知道。但这个就是那种基本上看不见了，而且它这个颜色也不是很美，它在手上涂出来呢，像刚刚你们看到就是蛮闪的，感觉亮亮的，就是滋润感很强，很美那种。但是在脸上，我觉得它有一点点灰调还是什么的，就是 gray tone。所以用它上过高光以后，再跟下面那个腮红搭配起来，就感觉你的脸有点奇怪，反正就是差一点什么。因为你知道这2边应该是你脸上最高的地方嘛，就是笑起来你应该这边很高，然后有光照过来。你看我现在有光，这里会亮亮的嘛。但它这个因为它里面有暗一点的那种灰调，所以这2边感觉没有那么亮，反而有点凹。完全你看到的只是你下面的腮红。哎，总之你懂我意思吗？就是这一支不是很好用。他们家我也用过好几个好用的东西，像底妆产品什么的 Primer 我觉得很好用，但这个就不是很喜欢。还有那个他们家的高光有一款就是粉质刷的那个也挺好用的。下面一支是这个少女心满满的一个 ColourPop 和 Little Pony 合作款的 Press Powder Highlighter。我不知道什么是 My Little Pony， 它是紫色的这样子的一盒，然后价格是很便宜啦，是 ColourPop 那种，然后里面呢是这个样子，它应该是那种出来的效果是带有一点点紫色的偏光的。它的粉质呢，我觉得是算蛮细的，你看在这边。但是它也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不是很显眼，而且比较容易掉的那种。但是我觉得它的槽点呢，会比刚刚我们讲的 Wet n Wild 这个 stick 要好一点，就是毕竟它刚上去可能能维持个1个小时，你可以看到，哎，有一点点紫色小偏光，还蛮美的。但是后面我是觉得就是不太持久了。你看我现在在手上大概刷了5、6层，在这里。就这个颜色其实还挺美的嘛，就是紫紫的那种。它因为比较便宜，然后我也不想讲太多不好吧，反正它就是过了1个小时以后基本上就没了。好，下面一个，哇，这个真的是爆难用，我一定要好好的吐槽它。它是 Cover X 的一个 Illuminating Primer， 这一支我真的给了它很多次机会，至少5次配不同的粉底液，5次都是给我那种整个脸都烂掉，不是说我皮肤烂掉那种，是整个脸的那个后面底妆是完全不 OK 的。它是一个 Illuminating Primer， 就是它挤出来，我很喜欢买这种东西，因为我们是干皮，然后我喜欢水润滋润的那种，就是超级无敌滋润啊！它用之前要摇一摇。
不过你怎么摇都没有用了。你看它这个质地呢，是那种我平时会蛮喜欢的，水水的。它会在你涂在脸上打底的时候呢，整个脸就发光了，是那种有一层光感很足的，而且就有不同的光线打上来，或者不同的太阳光的角度，你这样侧脸的话，它脸上会有各种各样不同的光，不同的颜色，其实蛮好看的。你可以看到吗？我这边就是整个手有一点点 bling 吧。然后呢，它不好用的地方就是在于完全没有一点点填平毛孔和帮助后面底妆上妆的这个功能，就是妆前多少都应该填一下毛孔吧，多少都应该跟后面的底妆稍稍贴在一起，这样的话咱们的底妆能够持久一点之类的。哇，这个真的就是自己管自己的存在，好像跟后面底妆没有任何关系的那种。有一些我自己喜欢的粉底液，它哪怕是前面不用这样子的妆前，直接用它自己本身都可以维持蛮久的。那它这个是那种只要在那个粉底液下面一涂，然后那粉底液保证过了2个小时，一定就会到处都是 cake up 的那种，就是整个一块一块，然后很浮，然后整个鼻子这边都浮起来了。我不知道哎，就是很恐怖的一个现象。我自己是干皮嘛，每次用完它就觉得自己是那种毛孔超级大的大油皮，而且是一种就是大油田的朋友去做了一场热瑜伽，然后出了汗，出了好多油，然后什么都没洗脸，直接上底妆那个出来的那个感觉。哇，下面一个呢比较有争议吧，就是我自己不是很喜欢，它是 Naked Palette， 这是 Heat Palette Urban Decay 的。然后我说实话，我买回来，我是当时 Naked 它一出来我就网上订了，我去它的官网订的 ，Sephora 当时还没上，我订了2盘，给了 Regina 1盘，然后自己留了1盘。说实话，我这一盘就是来了以后，我就新鲜了1天，就是用了1天之后，第2天就再也没有用过了。很少有眼影，我会这样子，就是多少都会新鲜个2、3天吧。它真的就是我新鲜了1次以后，我就不想再用了。我也说不上为什么，我是觉得它里面有一些颜色实在是太相近了，好像是这样子的一排吧。就其实这些颜色感觉是我平时自己会喜欢的，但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一盘我就觉得它每一个颜色都太相似了，而且单用它会有点奇怪。就是这一盘单独你拿出去旅游的话，没办法画出很漂亮的眼妆那种。但是如果你把它里面，比如说像这个颜色，这个颜色是我最喜欢的，叫做Lambre， 这个颜色就有一点带偏光在里面。像这个颜色吧，你就可以跟其他的那种眼影搭配在一起，比如说你可以用它点在那个眼睛中央啊什么的。然后我觉得它粉质也很一般，你看啊，就是很浮躁的一个感觉。你看我刚刚刷了一下这个，它的粉质就有一点掉在下面了，你看到这儿吗？粉质有一点松散，所以感觉刷它的时候呢，刷子要弹蛮久的。一个是飞粉现象很严重吧，然后另外就是它没有办法单独用，就我始终觉得这一盘怎么画眼睛都是一团红那种，没有什么太多的层次，我是这样觉得。如果你是那种就是喜欢收藏不同眼影的那种，那我觉得你可能会喜欢这个，或者你愿意收藏它吧，花这个钱。但如果你本来不是很愿意买很多化妆品的囤在那边，然后你又想买一盘好看的眼影或者买几盘眼影吧，我是不是很推荐这个？因为我觉得它没有办法单独用这一点和它画出来的眼妆，我不知道，我就觉得很一般，没什么亮点的一个感觉。最后一样呢是这样子的一盘6色的 highlighter， 是 PUR 这个牌子，它比较冷门了。然后我当时是在 Shoppers 逛着看到这一盘，然后我觉得你看这些颜色有点像 Anastasia 的那一盘6色的高光盘，我想说可不可以作为一个替代。但是其实后来付钱的时候，我觉得它也没有很便宜，它34加币税前，那税后也快要38左右了吧，40。所以也不是特别便宜，不是那种典型 drugstore 的价格吧。那我当时被吸引到呢，是因为它的粉质感觉很糯软，而且滑在手上，你看很美哎，它滑在手上的样子，我多滑，我把每个颜色都滑出来给你们看哦。这一盘完全就是告诉我有的时候呢，一个眼影或者是一个这样子高光滑在手上好看，不一定它真的上脸就是那个效果。因为我觉得它那个整个质地摸起来都很像 Laura Mercier 的高光，湿湿的，特别显色。你看有没有？就是本质也觉得很贴，然后也很小，就没有什么问题啊。我觉得上脸应该没什么问题啊。但是它真的好不上色，就它没有办法被任何的刷子抓起来。我有试过，基本上我所有的那个高光刷把去把它拿起来，然后就没有办法上脸。如果呢它上脸的效果能像我们手上划出来这么美，那我觉得这一盘真的好无敌。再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亮的，
好啦，以上呢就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一些我自己觉得挺难用的，然后我也不是很喜欢的东西。希望大家喜欢今天这支视频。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频道呢，还是一样可以点击这里关注我，这样以后有更新的话你就能收到提醒了。如果对，这里。那我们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哦。给你们看，我刚刚收到了一件 Soap 的小衣服，超可爱的，是个 polo 衫呢，有没有？超可爱的，然后上面还有法斗的样子哦，太可爱了。这是 Soap 收到的第一个就是公关产品吧，太可爱了，我还没给它试过呢。OK 那以上呢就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